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之前有人问我说饵料怎么弄，那今天就来做一下这个许久没有做的冷冻饵啦。很多人以为冷冻饵只有针对这个福寿鱼来做钓，其实冷冻饵的应用非常广泛，看你怎么搭配哦。主要是你做出冷冻饵的底料，你做出冷冻饵的底料之后，然后你再搭配特定的哦这个饵料。比如说你要变腥、哦、你可以加虾粉、哦、加刺尾青，你要变酸你可以加一些、哦、这个比较具有特殊酸味的这个香料，也可以让它变得比较香、哦、变香的话呢就加蛋奶粉啊，非常多啊，蛋奶香草粉啊这一类的，看你怎么添加，甚至鲫鱼粉、哦、添加下去都会有不同效果。那当然针对的鱼的对象也不同，你所要钓的鱼，你要钓鱼的喜欢的味道，还有该地区的环境去判读。比如说这个河域它是比较属于山西的部分，那这个山西部分呢它可能会长了一些、哦、这个青苔，这是青底，这时候呢你可以在饵料里面，在我们的底饵里面添加入一些这个青底，你把它晒干之后把它磨成粉添加进去，这样子的话呢、哦、可以增加这个鱼的救饵率。那如果说这个地方的鱼它本身来讲它是生活在比较属于这种浊水的，那你味道可能就要偏重，所以看这个钓者怎么变化。那接下来我会拍一系列这一方面的这个影片、哦、提供大家参考与分享。好啦，那待会来做这个冷冻饵、哦、那其实福寿冷冻饵大家 一般都以为说它价格卖那么高，那是不是成本就很高？其实都没有，我接下来做的这个福寿的底饵其实是根本就是零成本，只需要花一点时间你就可以做出来了，而且呢冷冻饵你可以免费疯狂的使用。好， OK， 待会见。这个是菜市场拿到的鸡肝，老板免费给的，但是他没有处理过。这个是鸡肝，有没有，它里面有黑色的，那是胆囊，要剪掉。怕它结鱼吃的。对，哎呦，绿绿的，我们看到。哪里？那绿绿的。你有看到绿绿的，有没有？绿绿的有没有？那这是剪取你要的部分，这胆囊不要剪进去哦。这胆囊，它肠子的，都没有处理过的。再来是筛选，拿好，你拿着，拿着，你要拿好啊，拿这样子。这个当生饵来用，这可以钓鱼用的，也可以洗一下吧。它有一些有丝的，等一下煮熟再剥。稍微洗一下，主要目的是洗掉上面胆汁。钓完之后，可以准备蒸了。
加也 OK 了。再把水分给沥掉，应该差不多没水。放到电锅里面蒸，大概蒸到八分熟就可以了。蒸熟之后，差不多，看一下，装到保鲜袋里面。待会要跟鱼肉混在一起，这个先冷冻。好了，华子西阿福这一条啊，各位，我来蒸一蒸吧。太大条了，这个阿福看起来跟市面上差不多。接下来就是要把皮去掉，把表皮去掉，取里面的肉就好了。皮不要，皮腥味太重。好 ，OK， 鱼肉夹起来。什么肉哎、欸？抓到一条瘦的，有了有了，好了，70克了，鱼肉约72克，然后140克煮过的，2:1左右，再来就把它混合在一起了，鱼肉跟鱼肝，当然有绞肉机会比较好一点，还有我们的绞肉机啊。所以我就先用这个果汁机打一下吧，鱼肉稍微混一些，好了，做好的大概是这样子的，粘稠度是蛮高的，蛮粘的。70克，另外一包78克。好，这两包再去测试吧。OK， 这一次先测试看看吧。冷冻盒。要冷冻就是要冷冻的时候热，加一点这个香骨，把它调香一点，一点点就好了。赤尾青。蒜香，然后等下混那个栗子搭配，现在等下要加水，加一点栗子，冷冻了，还没完全解冻。好，开始测试吧。啊，前面已经拉了一波了。
吃的。到下一哇，
大家好啊，第一池测试差不多，好换下一池看看。